前面有一栋是203 College， 203 College 这个就是非常传奇的一个楼，但我实际上是不建议客户去碰这个楼的，就是它。你比如说像贝街其实也蛮受欢迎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但它的一些正常年龄的楼大概1200多1300一平尺，一平尺的价钱啊。对对对。可是到了203 College 这里，虽然说它是个新楼，两就是几年新的，但是呢它要去到1600多1700一平尺，单单是因为它就是离学校近。万一以后市场没有那么好的话，你这个 premium 其实那个市场不一定给你的。对对对。对。然后呢这个203 College 旁边还有一个297 College， 297 College 它最大的优势，它那个楼里边有一个大统华超市，整个downtown的基本上就华人或者去买中国的东西的人都是去297 college， 所以说你小孩就是下楼连门都不用出，就直接可以去TNT 去买东西，这个是一个巨大的优势。对的，而且它离杜大校区还其实蛮近的。然后前面这一栋呢是95倍，实际上离校区真的确实挺近的了。它这个呢基本上大概25层以上能够看过这一栋楼，然后看到就是朝西的户型，可以看整个多大的校区，非常漂亮。但是它大概十层以下的这些单元采光都非常弱，因为它的这个之前十层是一个 heritage building， 一个老楼在老楼的基础上加建，所以它那个窗户都特别细，你看到没？哦，能看出来。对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呢，这个是57 St. Joseph 呢，就很租起来很好租，很多学生都愿意租这块，因为步行到学校很近。但是它的户型其实，前后左右挡的蛮多的，只有西边是可以俯瞰校园，其他别的采光其实都很弱，都很弱。对。然后前面这两栋 UT 的学生其实都蛮出名的，就是 U Condo， 这个是 Pemberton 建的，应该说是从质量、从设施、从步行距离、从各方面基本上都是满分的，非常非常受欢迎的一个楼。它这一个楼，你看比它周围也有新楼。但是他就是会比周围的楼多租200到300块钱一个月。不管是男生女生啊，哪个族裔的留学生都特别特别喜欢。是，我看其实就隔了一条街，这两栋楼的采光就会好很多。对，它的旁边也是那种公园啊，或者没有什么遮挡啊，然后它朝西又看到公园，然后朝南又是没有遮挡，朝东也是距离也是 OK 的。对，然后呢，但是过了 UConn 之后呢，就快要来到 Bloor 这边了。这栋楼One Bloor East， 这个应该是多伦多很有名的一栋楼了。下去的话直接是通地铁的。然后呢，6层到7层它也有这种室内室外的游泳池啊，然后设施都非常的完备。这个楼是多伦多比较高的一栋楼。然后它价钱是蛮贵的，但是它是一个地标。这个地标来讲的话，而且这个地址 One Bloor 实际上是很值钱的一个location。前面这三栋呢，你可以认为它是多大校区公寓的一个边界，分别是28 Ted Rogers、101和111 Charles。嗯，那这三栋来讲的话，可能再往东的话，可能留学生就不怎么会租了。那它的好处是什么？这三栋价钱相对于别的校区内的公寓都会便宜。然后 Charles 这边其实是蛮多的留学生住的一个楼，个 Casa Two 和 Three，1 2 3，那就是40、42和50 Charles 啊。然后还有就是这边是45和33 Charles， 现在正在建的5C。那这四栋其实还是有很多留学生选择住在这里，也确实比较方便，出来就是样街旁边 Shoppers， 然后再往前走的话就进入到校区了。对，前面是T House， 就是18 Mainland 和51样，这个也是刚刚交付的新楼，才交了一两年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拐到 Church 上面，值得介绍一下，一个是85 Wood Street， 它这个85的它的这个侧立面特别的，就是特别的宽。所以说它很多朝北的户型反而光线特别特别好，因为它下面就是一个幼儿园啊，这个也是不会被建的。这个楼实际上是，从价位、从性价比、从采光和户型上来讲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选择。然后再往下呢，一个365 Church， 还有一个是89 McGill， 这两栋楼虽然说到了边界处，但它刚好跟那个 Ryerson 接壤，所以说这两个楼是同时接触到两个学校校区的这么一个楼，而且价钱很便宜啊，都是以小户型为主。是，对。